嘿，大家好，我是 A 神了。那今天呢，我們就來跟大家開場，跟這個100等啊，對，100等的那個魔劍士打的這一場比賽。那如果大家記得的話，魔劍士這個英雄啊，在我的頻道好像就打個1到2次而已。那上次打已經是1個月還是2個月前了，很久很久以前了。那但是魔劍士這個英雄啊，雖然出場率很低，但如果大家是一個比較舊一點的玩家的話，魔劍士是一個在以前非常之受歡迎，而且啊非常之主流的一支英雄啊。對，那今天呢，我們就來開場跟這個以前非常之強勢，而且甚至可以用 broken 來形容的一支英雄打的這一場比賽。那其實啊，魔劍士這個英雄在以前啊是來過好多次这個削弱了，而且每次削弱都好像是把他一些很重點的一些攻擊的方式來一個很大的削弱。就是因為這樣的原因了，就導致這個英雄已經變得越來越少人用，直到現在用魔劍士的玩家可能啊一隻手都可以數得清，就是拿來當主要英雄的玩家。对，那我記得他主要效內容好像就是他那個主要的攻擊方式，就又是他拿來抓人的攻擊方式，就是向前衝。对，他向前衝，然後打一些劍氣出來那個方式，就好像把那個東西削弱之後，就少了很多人用這個英雄。对，那已經來到這個遊戲的第2回合了。那第2回合的話也是。他一開始比較特別的這個玩家，他一開始是用這個哪吒來嘗試抓我，因為大家知道哪吒這個英雄啊，他是一個空中的霸王，而且這個空中霸王就不是什麼需要有一些什麼特別的一些技巧才可以觸發，就是他原本的設計啊，就是一個很明顯就針對空中的一隻英雄，對，就是他原本的設計就是他的那個特殊攻擊是可以把空中跳起來的一些敵人直接用他的武器把他抓住，綁在那個空中裡面，然後進行 combo。他設計就是這樣，就不是什麼需要一些特別的打法才會有這個效果。就他原本設計這樣，所以說哪吒就是一個非常之麻煩的一個空中克制空中的角色。對，那我們怎麼打？那一開始啊，很明顯打哪吒就千萬不能跳，只要你跳的話，基本上他就可以直接把你抓住，然後把你 combo。那我們只要用遠程武器把它射下去，就這麼簡單。OK， 那這邊的話，他換回這個魔劍士。那魔劍士的話，他的位置我覺得是非常之難抓到的。那為什麼這麼說？因為魔劍士這個英雄啊，他是好像近戰英雄來說，他是不是唯一一支我不知道，但他是少數有360防禦的一支近戰英雄。对，那可能啊，就是因為官方給他那個人物設定，就是他是一個法師魔劍士嘛，魔法的劍士。对，所以的話，這個遊戲的魔法類型的角色都會有360防禦，但我想說的是，這個英雄他就只是一個有設定上是魔法師的一支英雄。他根本就是一支近戰的狂戰士英雄，所以的話，他是吃了魔法師那個 buff 的一支近戰英雄，所以的話，他那個360防禦是非常之麻煩，導致他這個英雄。OK， 這邊的他一開始也是用哪吒，那我們也是不要跳起來，要用你所有能用的遠程攻擊把它打下來。那我就選擇用這個超時空重擊把它抓下來。OK， 這邊抓到。那李舜臣啊，小心點啊！我們主要就是知道它有一些踩人的功能，我們就給這邊偏到，就不要那麼容易接近它，用你的所有能保持距離的攻擊把它打住啊！那我剛才就用這個悟空把它騙到它，直接把它拉上去，再給它一套。OK， 這邊的話小心一下捉它。OK， 可惜啊，這個讓他打下去。那你可以發現一點就是，我抓他是非常之困難的。怎麼說？就是我每次 air dash 過去之後，我抓到他的幾率不會高於20%，就是我的那個非正式統計啊。所以的話，我的那個解決方法就是，
我 air dash 完之後，我的那個選擇都是直接跳走，就不再接任何的其他，例如說再滴2下這樣的攻擊，因為這樣的話會導致我非常之容易被他反抓，因為他的那個魔劍士，他那個衝擊攻擊啊，就是那個很多劍氣飛出來的那個攻擊，是非常非常之難躲避的。雖然他已經把那個 nerf 一次，但哎呦，這邊的高低差，哎呀，可惜啊，這個都錯失了一個大的機會。剛才說到那個魔劍士，雖然他這個攻擊就是這個，雖然已經 nerf 一次，但是他還是非常之難纏，抓到的話基本上就很難防禦，會讓他把你打暈眩。OK， 這邊的話讓他抓到就不錯啊。他是一個少數會用那個騎士查理當做這個倒地 SD 英雄的一個玩家。我的話就是用棒球，他的話就是用騎士查理，兩個都是比較少看到的一支倒地英雄。OK， 這邊的話我為什麼用這支？其實啊，我在這個素材拍攝的時候，我在練一個新的連技，這個新的 combo， 就是如果大家知道的話，鎖鏈術士是這個遊戲比較 meta 是用來把地下人抓起來這英雄嘛。那但是神秘術士就是我剛才用的一支，也是能做到類似的效果，就是可以把人從地下打起來，然後用那個王牌密探帽子把它拉起來。对，那神秘術士真的做到那個類似鎖鏈術士的那個效果。那但是我這個遊戲是因為剛才換這英雄來用，然後我非常之不純熟啊，那就不停的讓對面抓到，而且也發生了一點致命性的狀況。所以呢，我們之後就會看到為什麼我會說這英雄其實不是太適合我用，就是這個原因。OK， 那這邊來到第4回合啊，中段技能階段了。那我們這邊的話，如果英雄很難把它抓住的話，那我們只有一個做法而已，就是用技能把它抓住。也是那句啊，你前期打得很差，沒關係，主要就是我們把重心放在這個技能階段。如果技能階段真的也是打得很差，那就沒救了，那基本上呢這局就等於輸了沒兩樣。OK， 但我們不要氣餒啊，我們現在前期打得非常之差，那我們的血量已經被他壓到，哎呦，不錯，我們血量已經被他壓到很多了，他還有1半血，但是我們的技能才叫2招而已，把它射下去。OK， 這邊我還有披風啊，就不用急。那這邊看準一點，可惜這邊掉下去，沒想到那個煙霧彈它那個隨機出現的那個位置好像是，我不知道是不是隨機，但我是不知道它的出現位置是哪裡，所以剛才直接掉了下去。OK， 這邊的話兩邊都沒技能了，那我為什麼會換這支？其實啊，我有一個測試對面是不是在躲避戰鬥的方法，就是如果我覺得，这邊就是我為什麼說致命性的那個神秘術士的 combo， 就是自從那次之後，我就沒有再用這神秘術士，我就把它賣掉了。對，那剛才說到我怎麼測試對面是不是在一邊跑一邊在就是避戰不跟我打，我只要每次換那個 Dota Spider 出來的時候，如果對面有立馬追過來的話，那就我可以肯定他前面在跟我打的時候是肯定在地上的。所以剛才我換 Dota Spider， 他立馬衝了過來，就代表說他前面是一直在避戰。所以的話 ，Dota Spider 是一個很好的魚餌啊，就是一個把人引誘過來的一個很好的英雄。對，我這邊把它打下去。那來到這個最後一回合。第5回合，那第5回合的話也是一開始先把它抓住，那個開頭啊開得不錯，那這邊的他血量已經被我打了1半了，哎呦可惜這邊失手，那但是這個破壞者失手我們別怕，我們盡量保持冷靜，不會讓他抓到。OK， 這邊的話直接把他拉下去黑毛 combo。OK， 這邊呢他頭盔應該是還沒好，但因為現在是沒加成的，可惜。這邊就貪心了。其實這邊如果第一下打不到，就直接離開。OK， 這邊呢，他衣服開了。那我們這邊的話，他算是給我機會啊。這邊的話，他不知道是他沒有一些致命性的 combo， 還是他沒技能。就他反正他直接把我打下去的話，就是一個給我機會的一個狀況啊。這邊的話，我們還有那個披風、頭盔跟盔甲，盔甲已經開了。那我們還剩那個披風跟頭盔。那其實我是比較傾向這種抓不到的，我們就不要那麼着重
就是我們着重在用這個人员披風靶的效技。如果這種前期已經很難抓的玩家，我們直接用一些攻擊性的披風靶来抓住就行了。那我的話就是用那個法老披風。那其他人的话可以有其他選擇。那這邊呢，我應該是找機會用這個法老披風啊。我這邊的話，不錯不錯。那他 OK， 他繼續避戰。那我們就找個機會用那個披風把它抓住。那當那個披風抓到了一刻，基本上那個勝負就很快就分出來了。OK， 抓到。那這邊的話直接把它射，我們因為他還有披風啊。OK， 不錯不錯。那這邊的話小一點。那我要頭盔，不錯，可惜這邊的話沒事，可惜，那我們出頭開水一點，開 ，OK，